原本安承熙觉得叶晨若是到了美国，救出周彼得，就必然能得到四方宝状。就算叶晨不把四方宝状归为己有，至少也可以留在手中参悟一段时间。可他怎么也没想到，叶晨在得到四方宝状之后，便让陈肇中用最快的时间把他送回了华夏。这么短的时间，自然不可能从中参悟什么道法，这也是安承熙非常遗憾的事情。他也并非是想让叶晨将四方宝状据为己有，但这宝物委实难得，而且叶晨也为把他带出纽约费了很大心力。他觉得叶晨应该将四方宝状暂时留在手中参悟，有所获之后再将其送回华夏也不迟。林婉儿此时微微笑道：公子有他自己的想法，四方宝状虽说是他从纽约带出来又让人送回华夏的，但周彼得先生为此付出的更多，更何况这四方宝状本身就是先人呕心沥血造出的关乎社稷的国之重器，公子不愿将它留在自己手中，愧对天下人。孙姐轻叹道：叶先生的胸怀固然令人赞叹，只是错过了这个机会，不知何时才会遇到下一个。林婉儿道：公子入道时间很短，却已经有了如此成就，若是将时间拉长一些，想必前途一定无可限量。错过了四方宝状的机会也不要紧，以后还有的是机会。孙姐点了点头，看着林婉儿，认真道：林小姐，我们最担心的两件事，一是担心叶先生去10万大山，二是担心叶先生修炼九玄心诀，您与叶先生走得更近，所以还请您多多费心，在叶先生做出错误或者冲动判断的时候，尽力劝住他。林婉儿不假思索地答应下来，道：您放心，这也是我今天想跟您确认的事情。既然对叶公子有威胁，我定当竭尽全力杜绝。孙姐点点头，道：既然如此，那在下便不多打扰林小姐了。今日见面之事，还希望林小姐不要告诉任何人，包括叶先生。林婉儿略一迟疑，还是点头答应下来，道：没问题。孙姐此时沉默片刻之后，才看向林婉儿，问她：林小姐，方不方便跟您打听一件事？林婉儿想了想，道：您问吧，能说的我不会藏私。孙姐道：我们想知道叶先生这次去美国，跟罗斯柴尔德家族达成了什么协议。说着，孙姐又道：您不要多想，我们不是想打听叶先生的情况，只是我们关注到一项恪守商业合约的英伟达忽然无故推迟了很多公司的显卡交付日期，所以猜测这件事可能与叶先生有关，才向您求证一下。林婉儿心中暗忖，叶公子与罗斯柴尔德家族达成的协议，主要还是卖丹药以及换取 AI 模型的事情，没想到他们不但关注叶公子，还关注罗斯柴尔德家族以及英伟达。叶公子要的显卡，是罗斯柴尔德家族的族长霍华德亲自解决的。这位孙姐和他背后的人手眼通天，即便我不说，相信他们用不了多久也能查清楚。想到这，林婉儿便开口道：实不相瞒，叶公子用丹药与霍华德·罗斯柴尔德达成了协议，罗斯柴尔德家族会为叶公子搭建一套 AI 模型。您说的显卡推迟交付，估计就是因为这件事，再具体的我也不是很清楚了。孙姐瞪大眼睛，惊呼道：市面上最强大的 AI 模型就是罗斯柴尔德家族实际掌控的，莫非叶先生与霍华德达成协议的就是那套 AI 模型？林婉儿点点头，没错，就是那一套。孙姐恍然大悟，十分激动地说道：叶先生果然有勇有谋，竟然能从霍华德的手里搞到一套 AI 模型，这绝对是将来对付破清会和吴飞燕的大杀器，实在是可喜可贺。林婉儿看得出对方也是真心为叶晨感到高兴，于是便点头说道：破清会实力再强，也依旧在当今的社会框架内， AI 模型吸收的是全社会的数据，他们一定也在其中。这套 AI 模型应该能帮助叶公子更快地把他们找出来。孙姐激动地连连点头，随即说道：林小姐，既然我们彼此都达成共识，那在下稍后便会离开金陵。若是林小姐有事找在下，可以如今日这般来栖霞寺烧香，
从烧香之时起，48小时内，在下都会到这里与林小姐见面。这是在下给林小姐的承诺，也希望林小姐也能坦诚相待。林婉儿听懂了孙姐话中隐含的意思，她是说她会无条件信任自己，也希望自己不要利用她这份信任对她设下圈套。对林婉儿来说，她虽然还不知道孙姐以及她背后的人究竟是什么来头，但也能确定这些人绝无半点危害叶晨的心。只要确保这个前提，那自己也必然要遵守君子协定。于是她便非常坚定地说道：您放心，我一定恪守约定。孙姐道了声谢，便推门走下了车。为了不让孙姐有任何后顾之忧，林婉儿在她下车之后，不等她走远，便直接驱车离开停车场，向着城区驶去。整个过程毫不拖泥带水。之所以走得这么干脆，就是不想让人觉得自己故意磨蹭，想看看对方离开停车场后会向着哪个方向去。一来，对方有可能南辕北辙来迷惑自己；二来，也显得自己不够坦荡。所以林婉儿才果断先走，以此来表示自己的诚意。孙姐以及正在监控前观察停车场全貌的安承熙，都看出了林婉儿的用意，心中对她又多了几分佩服。安承熙本来打算今天离开金陵，让孙姐留在这里等24小时，但没想到林婉儿来得如此快，于是便没着急离开。见林婉儿已经离开栖霞山，他便叮嘱身边的年轻女性道：安排技术团队把停车场的监控修改一下，抽出每一帧的画面，把孙姐彻底从画面中抹掉。另外，记得把副驾车门2次开关的画面也修改一下。如果有人查今天的监控，让他们只能看到林婉儿的车进了停车场，但她只是一个人在车里待了片刻就离开了。那年轻女人立刻点头说道：好的，夫人，我这就安排一下。安承熙不禁感叹，要是有一套自己的 AI 成熟模型就好了，有足够的算力，这种事情完全可以让 AI 去完成。年轻女人连忙道：我们的技术团队已经开始按照您的要求，基于谷歌的 DIT 架构研发自己的 AI 模型了，相信不久的将来就能有所突破。安承熙抿着嘴微微摇了摇头，叹道：现在的 AI 除了内部算法架构之外，硬件也成了一个大麻烦。为了不引起注意，我只能通过几家可靠的硅谷中小型公司去获取英伟达的芯片，然后一点点的排队等待交付。积攒了这么久，也才攒下3000多张而已，眼看马上又能拿到1000多张，英伟达那边又无故推迟了交付日期，硬件都没搭起来，软件就更遥遥无期了。想让自己的 AI 模型运转起来，估计还有很长的路要走。说到这里，安承熙感叹道：处理这种影像工作，靠人力处理，就需要一帧一帧的去抠，1秒钟24帧，一时半会很难处理好。但如果交给 AI， 只要算力足够，相信也就是几秒钟的事情。多年互联网出身的安承熙，对当今的互联网技术了如指掌。他看着监控画面，感慨道：如果有足够强大的 AI， 恐怕只需要2-3秒钟的延迟，就能够同步处理前端的影像资料。那样的话，如果孙姐在下午一整开始在那里和林婉儿交谈，那从1.0分02秒的时候，被 AI 处理过的视频就可以完成覆盖，谁来查都查不出任何线索。要是再直接点，把 AI 的处理过程加在监控摄像头和监控器以及录像机中间，让摄像头拍摄的数据经过2秒钟的处理之后，再传到监控室，那即便保安坐在监控室目不转睛地看，也看不到孙姐出现全过程。而且摄像头到监控器本身就有几秒钟的延迟，他们根本察觉不到，那就能神不知鬼不觉地颠覆整套监控系统。年轻女人也听出其中的可行性，连忙道：若是如夫人所说，那我们就可以在数据层面上让一个人完全的人间蒸发，或者在数据层面上让一个人脱胎换骨。明明是我从这里出发去了机场，但监控上看到的却是另一个人的样子，而且毫无违和感，这可太适合隐匿身份和行踪了。是啊，安承熙点头道，如果我们有了这种技术，我或许也可以不用这么谨慎的东躲西藏了。
只要能在数据层面抹掉一切行踪，就不怕吴飞燕能够发现我的行踪。说话间，孙姐一路小跑，从门外跑了进来。安承熙见她这么大年纪跑得气喘吁吁，忍不住问道：“孙姐，怎么还跑着回来了？有什么突发情况吗？”孙姐难掩激动，上气不接下气地说道：“夫人，林小姐说什么？”安承熙忙起身，让她坐在自己的座位上，一边帮她顺着后背，一边问：“孙姐，你别着急，林婉儿她都说什么了？”孙姐歇息片刻，带着激动笑容说道：“夫人，林小姐说她与少爷已经推论出孟长生的用意，少爷已经答应不去10万大山，也不修炼9玄心诀了。”安承熙松了口气，笑着说道：“太好了，以晨儿目前的综合实力，吴飞燕都很难直接威胁到他，我什么都不怕，就只怕这2件事。”林婉儿果然聪慧过人，能推理出其中逻辑也并非难事。这下好了，我可以放下心来睡个好觉了。孙姐连忙道：“夫人，还有一个好消息，天大的好消息！”